艺术自远古的时代，就是以多元面貌结合疗愈的功能。每一幅画拢是创作者内在心灵甲艺术的对话。自即边去伫梅岭美术馆登场的黄春生疗愈创作展，创作者黄春生以家己多年来伫中间技术学院教学时阵，甲医护人员的接触经验，转化成为疗愈创作的动力。作品风格真特殊，值得来欣赏。伫咧中坑技术学院任教多年的艺术创作者黄庄生，最近即几冬来，伊家己和护理人员互动的过程经验，转化成为创作的动机。以艺术疗愈的观点出发，透过内在心灵和画图的对话，伫咧创作当中探索积极而且具有鼓励性的方式，升华成为潜意识当中的热点。对这入去在梅岭美术馆所展出的个人疗愈创作展，展出28件由200外百小百画面所构成的作品，都是伊伫咧最近这两冬的创作。因为在长庚服务了就是有18年的时间这样子，然后在这服务的过程里面，我就发觉很多护理人员他们心中其实是需要很多的照顾，然后在这样照顾的过程里面，我们就渐渐发觉点的方式可以是一个他们跟自己重整自己很好沟通的方式，所以就在整个的画作里面，我渐渐培养出自己所谓的疗愈创作的风格这样子。对的，艺术创作者黄庄生来讲，创作是伊永远都未停止的职业。透过画展来整理家己最近这几冬来的创作心得，也期待伊开阔的人文视野，提着健康照护领域的艺术教学和人生。欢迎对着疗愈创作有兴趣的民众，会当把握这一届的机会，前往欣赏。最新新闻中，由王秀山、加义奇采访报道。